有没有卡弹哦，大家心里有数哦，挂进去你就不要再鬼扯。大巨蛋审查卡关，柯文哲再度爆气，跟内政部相互交火。市政府纵容远雄公司提出合理的排烟测试的方式，其实才是造成这一个测试的工作的审查无法顺利推展。有关人命的防火避难性能迟迟没通过，导致无法顺利在热内开幕，现在又被内政部补一刀。已经一年四个月，你有什么问题就一次把它讲清楚啊！我没有说我们要给远雄护航，因为因为目前这个审核的过程当中，跟台北市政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强调市府只是旁观第三者的角色，从未插手审查过程，那么这件事总该跟市府有关系了吧？台北城市博览会开幕至今只有4万多人参观，跟预期的30万差很大。结果民众党疑似为了替柯主席救火，发信件要求党部同仁出席，理由是希望大家吸收博览会精华之后，能运用在自己的工作职位上。在9月5号到8号期间，每个人可以请3小时公假，分梯安排前往。就现在先爆出了一个，让民众党自己内部都有意见，那、你怎么看？我们那个党工加起来，我看没有30个，去看也没有用。面对质询，笑了笑，似乎觉得没什么，但参观的人还被要求。参访完毕，还要交心得报告，引发内部抱怨。既然你有去了，那就把一些心得给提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由相关的人去就可以了。他不是强制性，每个人都要去。虽说没强制要求，但动用到秘书长亲自发信，就算再忙，或许还是得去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